们输了，我就想问一下观众是不是没有好朋友？不是，开始对观众，开始对观众人身攻击。他们观众会反问你是没有恋爱经验。不是，是圆圆，你刚刚讲说你要称他为暖男大哥。每一个人都有知道的权利。今天要是我已经知道，我看到了这一个现况，无论他是怎么样，我都会照那个可能我看到的，直接一五一十的告诉我的那个朋友。但是我会选择在一个可能比较合适的时间点去告诉他这样，但我不会就是加入我自己的想法。就是如果说我假如今天看到哦那个男生他可能开车载他，我也会就是照实的这样讲，但我不会有我自己的想法说，哎，你就赶快跟他分手啊，或者你赶快怎样怎样什么的，我不会。因为我觉得在这件事情当中，我不觉得应该要帮对方去量身设想说他应该有什么处境，也就是说你不知道他谈恋爱为了目的是什么，一有些为了爱情，他为了生活，有些为了钱。所以说你在他看到偷车的时候，他搞不好他是知道的。我会觉得讲有好处，但也有坏处。可是我觉得好处一定是比较多的。没错。对，就是坏处，虽然说大家可能会觉得说，会不会我当变成他们感情之间破坏的那个人？大家可能会觉得说，哎，那你讲了，那他们如果之间有什么裂缝，不就是你造成的吗？可是我会觉得说，至少今天我讲了，我让他知道这件事情，那我不会参与其中，他们应该要怎么改变？但是我会选择是要讲。压死骆驼的最后一个稻草，何必呢？他搞不好就是知道他们情侣，他就是知道他老公会偷吃，他男朋友会偷吃，他都知道，他就是不想要被戳破，不想被你戳破。但是你一戳破，他变成要得去面对这件事情了。我就是不想要这样啊！你戳破，好吧，我得去正视这件事情。我有被说动哎！如果我们输了，我就想问一下观众是不是没有好朋友？不是，开始对观众，开始对观众人身攻击。正方是减了31%。现在的比数，他们现在的趴数是，好痛的感觉耶！我跟你说，痛，这是去借来的哦。这不能抱人，对，我们这个是玩很大的，对不对？好了，那就不要，那不要抱，叫那个人踩在你的脚背上。不行啦，我就没有抱啊。用圆圆踩上去，不行，好，要抱，要抱，好，你抱圆圆好了。5秒，5秒，5秒，脚离地5秒。大家要用力，对对对，加要用力，加要用力，加油！1，2，你有话想说却苦无发声的管道吗？你对事情有不同的见解却无人倾诉吗？年轻学子们站出来，说出你的想法，让我们听听年轻人的心声。闹变风下，强力征求学生辨识，只要你敢说，我们就敢要。赶紧拍摄影片，然后发送到我们以下的信箱，就会有专人跟你联系。还有，别忘了订阅我们闹变风下的 YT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就不会错过我们精彩的辩论哦。各位朋友，闹变风下，敢嘴就来辩。